我看那规个台湾拢安尼吼，真正会震撼的呀，震撼规世界。哇，台湾的佛教不得了，哈，马上哦，人心哦，会大转变啊！你讲这个法好唔好啊？因为像那这个做要紧，这个就是你还你的业还没现前一点，伊就先给你消掉，哦。因为这个是内在的，不是外的。我是我万这是内在，这是下卡这个，不是这个，这个要个算浅的。哦，那么智者是转心，我万不是外，就在你还没现前以前，你就先甲。出掉，哦，你讲这有重要啊无啊？所以哦，奉劝诸位哦，若有时间哦，你逐天来拜八十八分，啊、哦，真正的，我这是真的啦，唔是凊彩讲讲的啊、哦，就是，互你还没出来，还没碰到境以前，这些凹掉。这罪行，然后用这一，这是外靠，这个一来愈来愈来对，无明这是从来对啊，哦，也提升的过程，舍财、离境，再来再舍贪，最后破什么？破无明，这有层次，安尼一直落来，哦，但是这个方法的好处就是讲，第一。第一，互你还没碰到这顶管先，内底先凹落来，好、哦，来，第二个哦，就个改了哈，文思修路三摩地哈，耳根。这是正形哈。咱拄啊，毋得讲，厝水水，外口看有，但是无多入面，哦，只能看外表，里面的种种好处我都没有，我都感受不到，所以一定要找有入去的方法，那叫做找门啊，找门道啊，门道在哪里？在这，
这就是这入门的门道，所以这是正行。我们是修入三摩地，入。所以闻所成慧，思所成慧，修所成慧，这是正行。但是我刚才说了，智者转心，闻思修是要转心的，愚者你智慧还没出来以前，你没先离境不行。所以要离境的方法 也就是要靠该杀该做该赢，你要先把这会做劫的境来先理掉。好、哦，再来先理掉边啊，先理掉吼，因这每个在熏成种子啊，要做劫的个必经济里面呢，所以唔只讲吼，爱先食菜，那讲。特地放生就是啥？都是吃菜啦。特地放生都是吃菜。好、哦，所以我拄啊写伫乌网内底，究竟较方便。究竟就是特地，方便就是见次。好、哦，你一定爱甲究竟方法教予人。你袂使无教着究竟，甲咱讲方便，安尼吼，伊永远唔知影讲到底什么是究竟。好、哦，就甲咱讲，我究竟是脚底穿皮，嘿，你爱知，唔是吼，把外口的大地铺平。好、哦，所以放生，咱会使讲是方便，但是。你袂使甲人讲方便无究竟，恁有认同我的看法无？所以绝对爱食菜，根本究竟。啊、哦，因为食菜就是放生。你要把这个真正的法讲出来，这段落时，这大圣经典，几也本拢讲，大波涅盘经也讲，楞伽经也讲，楞严经也讲，哦，为着啊，为着先离境。再来离境了，我讲我那下个独头意识，妄念个出来，而且妄念出来，要用什么方法来帮忙？咒力。所以，达刚起几位人，伊个独头意识特别出来。好、哦。逐天持一位，伊独头意识较袂出来。过来，想最难的就是越里面越难。啊、哦，愈来底愈难。啊，愈来底要哪处理？啊，当然愈来底就是用这个方法。所以，造型就是先帮助你去掉这個。我靠的，才让你入内底。哦，住行正行，哦，坐戒，啊，再来，你本身的资粮要有够，什么款的资粮？发挥。所以这东西面
诵经，真正诶诵经，都毋是干读过尔，你一定爱深记啊内底意思，你爱对这个法爱清楚。所以对这个法愈清楚，伊对对治的效果会愈好。所以这两款，这两款，这是在对治吼、哦、过去已经发生的潜伏在种子里面的。啊，这个不是，这几项吼、哦、拢是现前当下要对治的。好、哦，再来。不恶过，这对未来未使搁再发生出来。所以决定这材料彻底未使搁拖来吃错，不恶过。哎，这三项，这是过去已经潜伏的，我可以透过这个消掉。过来。现在现行现前的我对治掉，再来以后让它永不生。你说这样有彻底吗？你说这样出罪有彻底？就人说吼、哦，修行吼、哦，不能跟他石头压草，要断根。所以吼、哦，不会春。春风吹又生，好，这四种的出罪力，逐天认真甲练，好，这你若有你若肯发这心，逐天逐安尼甲练，我都唔相信断袂了。这经典来得改，这是潜伏的过去，这是对治现前的，哦，更现前的是要哪处理？这是以后的，过去、现在、未来。行了，行了，这胡慧之良有现在的艺术，当然就是你有侠满人生，唔叫这个发挥呀，对不？你有侠满人生，你唔叫我这个发挥呀，你逐天无闲，啊无闲伫个对，无闲伫个坐啊。那有的人讲啊、哦，我真无用，我逐天遐无用，我有法度去修行，吼、哦，啊，就是拢无用伫个底，啊，就无用伫个家，所以无用啊，无用都没有暇满呢，人生啊，哦，所以有福慧的人，像恁有用来听，啊，就是表示吼，恁也无遐无用啦。啊，都无用伫个，无用伫个遮，吼！啊，愈无用，啊，愈无用，这就愈重啦，啊，就这愈重啦，吼！所以你都要了解，那佛法咧讲的佛到底是咧讲啥？哦，你若讲会做多，啊，你爱个。